好吗？好，你好吗？好，我很好。嗯，找到工作了没有？很快，很快就有工作了。哎，妈妈，我上个星期去了好几个 interview， 反应还挺不错的。还有，那个 interview room 的问题很好笑的。你的意思说你还没找到工作了？很快他们就会给我 confirmation letter 的啦。嗯，妈妈，那个。好好好，啊，找到工作才打电话给我。